上期节目和大家分享了新能源房车的真实油耗以及驾驶感受，今天继续来聊聊用电和乘坐感受。这次出行之前呢，我有一个非常担心的事儿啊，就是因为确实是暑期，而且江浙一带的温度呢又是那种湿热的温度状态啊，我是担心在车里这个用电开空调会不会有些问题。通过这几天测试下来啊，这个电可以说是完全真的没有任何担心的这种情况发生，而且空调呢是24小时开啊，基本上只要是车里有人，空调就是打开的一个状态。那我可以很负责任的说，它的这个整车的这个电量呢一直都保持在50%以上，底盘呢是自带14度电的，而且呢它这个后生活区呢又装了5度电，那相当于它本身就有将近20度的电。采用的也是这种家用变频式的空调，本身呢它也不费电，而且呢它的制冷效率是非常高的，基本上非常热的情况下，在车里打开空调1分钟的状态下就能有一个很好的一个舒适的环境。那像现在呢，就是外头估计已经得有35、6度了吧，但是车里依然很凉爽啊！你看我还穿的是这种长袖，完全感受不到就是闷热的状态。那再有呢，就是整款车在驾驶起来呢也跟大家说了，因为毕竟是轻卡底盘，它确实呢会有一些噪音。比如说呢，我要是想和前方驾驶员说话，那如果是在这个车速比较快的这种路面上呢行驶的话呢，我需要这个提高我的音量但是呢也是可以进行交流的。不过确实呢它会是有一定的这个噪音。上方部分家具的异响呢，我觉得几乎可以忽略不计了因为完全听不到有这个家具咯楞咯楞的这种异响的声音，那也确实是整个这个工艺呢做的真的是很到位了。再有呢，就是因为它整款车它轻卡房车嘛，它确实整个空间让你觉得很通透。它相对于小车来说呢，它会给你一种心理上或者视觉上的一种非常开阔的感觉这样我们出来游玩的话呢，心情也会更好。那像夜晚休息的话呢，像额头床可以睡人，那下方这个位置呢，它是可以进行拼接一张大床的。我觉得如果就2个人出行的话，像4人对把座其实没有必要，那还不如这两侧呢换成2个更加舒适的座椅更好一点。而且像座椅这种皮质坐垫呢，我觉得它其实不如这个布艺坐垫呢舒适。这个都是可以根据自己的需求来更换的，因为毕竟呢都是一个比较小件的东西。再有呢，我觉得整款车呢电器方面呢，冰箱微波炉以及这个简易的厨房的车内都有配备其实实用性还是比较高的。那像吃个早点进行一下加热什么的。然后呢，我们其实呢这2天也在这个野外进行露营了然后呢也可以呢自己呢在车外来进行制作。当然了，必须要找到合适的地儿因为我这一路上发现呢，并不是所有的地儿都可以满足你这个露营烧烤的需求。虽然这款车呢采用的也是这种对卡座的这种座椅但因为它整个座椅这边呢它是带有弧度的，而且呢也都带有头枕，所以整体乘坐舒适感受还是不错的。必须要提醒大家你们在行车过程中呢，不要躺在床上，一定要坐在这个座椅上，并且呢系好安全带我们现在是一个驻车的状态，所以我没有系安全带。那这一点也是很重要的，因为有的时候呢，有些人买了房车以后觉得我在可以开车的时候就躺在后面，其实这样是不对的安全系数非常低。比如说这个车突然有这个大的晃动，或者过一些沟沟坎坎的路况的时候呢，真的可能一下就会摔下来了。